早安啊，我们今天玩这款游戏呢，是一个几年前出的免费游戏。那为什么现在来拍呢？是因为它现在正式版啊，它的评价也是压倒性好评的好玩啊。它就是一个放置类游戏，然后你会越来越强，越来越强，越来越强，越来越强。然后这游戏呢，还有个特点，就是它画面真的很丑，可是丑归丑，内容可是非常丰富的啊。所以我们今天就来把它给拍一集给大家看吧。然后在开始之前，如果你喜欢我们今天这集的话，麻烦帮我们按个赞哦。来到农民对抗土豆放置，就这样，我们就放着。画面是不是有够丑？超丑，对不对？但是它有很多东西可以玩，里面还有像是点击，看一下、杀死土豆后，他们尸体会留在场上，但可以变成可食用的。好，然后我们就可以慢慢的去增加，然后我们攻击力可以增加，然后这个生命恢复也会增加。等一下，有点危险。先点一下，我们好像会死掉哎、欸！等，我的血量好像不咋。然后这个是每当我抵挡一波攻击或是处于死亡边缘的时候，我感觉到我所有能量离我而去了。好，接下来我可以花一点时间之后，它会帮我重新启动，然后就可以复活。啊，我们刚刚加的这些都还在。对，就这样。感觉好像是一个很简单，好像甚至你会觉得有点小小无趣的游戏，但是不要看这样子的画面哦，他那个就是你看他的 Steam 评价，有些人玩了几千个小时，我看到有一个是7000多个小时的，所以非常非常的可怕。好，我们先把我们的生命回复加到多一点之后，看看可不可以让我们不要一直这么快死掉。 OK。然后重新启动，还要如果它自动重新启动是要花10几秒，然后我们自己点的话很快，啊，这样子就可以慢慢的。后面有很多可以开，我还有看到像是天赋之类的东西，哦，像天赋，所以我们先这里慢慢的点，我们然后跳到后面比较有新进度的地方。我们今天这一集会拍比较久，然后把它剪一个浓缩给大家看，看大家玩到就是一段时间后会有什么样的不同。毕竟这种放置类游戏还是要看它的耐玩性嘛。哦，这边有个可以点击的东西，看一下哦。我感觉到身体随着每次挥剑变强了，在我从来不知道会有肌肉长出来的地方长出了肌肉。好，每隔10级会有新的方法可以来杀死，就我们刚才讲的天赋的部分。好，看一下哦，将力量提供的攻击力增加，这个是啊，先点这个，将体质提供的生命回复增加。然后我们要怎么点？这样子，有，这样我这个就有了。我看他的天赋数，有没有看到天赋数是蛮大的？好，我们先切回来，然后接下来我们这里这样子，你会看到我渐渐的不太会死掉了，对不对？跟刚才一直死掉比起来，我们现在基本上不会死了。那我们可以慢慢增加我们的攻击，然后这边还有装备的部分，我看一下哦。报废未锁定的装备，那目前有什么？我们有一个鞋子，我们可以把鞋子装上去。OK， 灵巧会再更高，还有手套、铠甲这些。农民空的农民掉落装备，哎，我的血量怎么开始扣起来了？看一下哦，来，还是哎，你有没有注意到敌人开始拿武器了？对。敌人开始拿武器了，然后每10级他才可以拿到一次那个天赋，对不对？这个是什么？哦，骷髅。骷髅是什么意思？对呀，这个跟我们土豆差在哪个地方？土豆是我们自己。对，土豆是我们自己。然后骷髅，我们等一下再研究一下。好，然后接下来我们就是继续。再跳到下一个有新东西的阶段吧。这边多了个点击，然后我好像死掉了。看一下，我觉得我的生活不是我自己的，就像我是游戏中的一个角色。因为每天早上我醒来的时候，除了我之外，还有一个任务清单，我不知道是谁把它放在那里，而不留下任何痕迹。啊 ，OK， 消灭完之后会有，这可以增加，好，升级有的没有的，任务清单在这个地方。很多都被锁起来，然后这个是什么？
这个是排名的样子，对，这个是排名。然后这个是灵魂商店，可以用灵魂，灵魂该不会是要，哎呀，独特成就，我过了一个独特成就。好，然后这个应该是要花钱，但是这种类型游戏，我按到什么了？我按到那个赛季去了啦。对，这有还有多人游戏的赛季，我刚按到赛季去了。这个是促销，对，你可以买一些入门包，就是你如果想要玩更快的话，是可以用这些东西的，或者你单纯想支持他们。但我觉得这种放置类型的游戏，你是可以完全不花钱去玩的啊，几乎是可以完全不花钱，除非你想要去打这个世界排名啊。对，除非你想要打这个，否则你平常挂着再慢慢玩应该也是足够的了。然后我们现在17等，现在的天赋目前好像还不能点，对不对？单级天赋节获得资讯啊，为什么我没有资讯会显示？哦，它是只要点那种小小的啦。对，获得的土豆增加，然后这边是力量增加的变多，闪避更高 ，OK， 暴击更高，这是回血，那这单纯种田的部分，我看到往上拉会什么？加幸运、暴伤、获得经验、转身经验，还可以再转身哦！哇，我可以去异世界吗？繁殖幼虫数量增加，好，所以可能还有很多我们还不知道的东西。杀死土豆找到蠕虫的几率增加。可以，然后我们现在可以在这边可以选择填到量哦，多了一个哎，增加获得的职业经验，然后我要去了，加起来获得的土豆量增加，这边可以点，只是代表我一次可以拿到更多。然后这边骷髅量好像升级也是应该是我这里提升了，对，也是我这边提升。只是我不知道他这个骷髅是要在哪边才可以获得，对，我们等一下可能要再研究一下。诶，刚刚有这个东西吗？这些该死的土豆是无情的，即使我和老朋友握手，我也不能从那边得到休息。幸运是缩小版的我哦，我看一下这个 star， 哈。这是土豆小游戏哇，OK， 土豆小游戏。然后这游戏算是精神时光屋还是时光屋呢？有观众说精神时光屋的意思是指说、它可以让你玩到忘记时间，而这款游戏是哦，攻击争议啊，这款游戏是真的会持续花到你的时间，然后每五分钟 ，OK， 然后争议时间大概是两分多钟，就是我在这边的战斗速度会变更快，对不对？攻速会变快。然后我在想，这个骷髅该不会是指我死掉的次数吧？我每死掉一次，我可以提升一点，因为你看它也是一个骷髅头，那旁边两撮头发，长得跟我们有87%像，对不对？应该是哦。然后获得的经验增加，经验来一点，然后这个后面是后面才可以升的，我们到时候才可以点到 OK。 然后土豆量增加，所以你可以点的升级就看你要怎么选择。我们多了什么哦，多了一个手套盾牌，哎，还会帮我装在上面。我觉得这游戏卖 skin 说不定也会不错，虽然说好像也没有人会为了一个秃头去买 skin， 但不好说，秃头也可以秃得很帅，对不对？也是可以秃得很帅的。该死，土豆已经蔓延到了农场的不同区，而且变得更加强大，数量更多啊！我们这个可以去新的区域 ，Go。然后我们到新区域了之后。这边的敌人有明显你感觉到变难打嘞，对不对？明显变难打了。好，然后攻击再提升多一点。OK，
快快快快，然后后面好像还有各种各样的地点跟敌人的样子，那我们就继续等到他有新的变化，我们再接续下去。好，这边有一个很有趣的东西，你们一定很好奇为什么画面会吞跑这边来，对不对？因为我刚刚啊去弄个晚餐，结果把游戏关掉的话，才发现这游戏支援离线增加那个进度，所以你不用一直在电脑前面，有些放置类型是需要一直在电脑前面，但有些不用，像是我们之前玩养鱼那款也是，你不用一直开着游戏也没有关系的。我知道有观众你会想要问这个，所以不用啊，然后哇、你上线就有一堆东西可以拿，然后有一堆东西可以点，我看一下，可以点，可以慢慢拿 ，OK， 哇。那这个呢？骷髅呢？骷髅也是有增加哎，加个攻速，攻速好贵，攻速好贵，只要1000多。好，所以这样子就代表说，你每天只要上线看一下，上线看一下，就跟养鱼那款一样，上线看一下。然后有些东西可以点，像是这个，我们就可以，这个是什么？土豆们准备好了，你呢？按开始。哦，它这个是不同的哦，看一下怎么了？点击输入优惠代码，尝试输入 DAILY， 每天重复使用，并与每日任务同步计时。Discord 上面还会有各种活动哎 ，DAILY， 500灵魂与一攻击，还有生命药水，所以这是每天都会有的。我有这个嘞，哦，他还送你免费氪金，还加了氪金的要素，这有点像是那个原神每天会送你那个一点原石一样那种感觉，你每天都可以上线去领，然后他不需要月卡，你这游戏本身买是免费，我也没看到有月卡的部分。就是你如果喜欢，你可以买一些他的能量包之类，但你不买也没有关系。看一下哦，这边有成就，这是成就跳出来了。哎，怎么有新事件了？我还想要看一下商店的，先来看看这个典籍。我找到我的老农场，有点生疏了。种土豆，还有种植的部分。OK， 种作物需要时间，然后可以增加经验。啊，我要怎么点？不就是挪过来吗？第一块地。删除地块中的作物是在这边，然后删除每块作物，这个是好。第一个收获是免费的，点它一下，然后右侧之后就要开始消耗我们东西才可以去种植消费。还有种田啊，我可以去偷我朋友了，开心农场概念。这个作物不会生产健康土豆，但会创造上面的作物，非常的疯狂哦。好。所以这个就算是额外，你若闲得没事，你开上来就可以在这边额外加一点进度，应该是。你看这样这个20几秒嘛，对不对？然后这边可以就提升什么东西，增加产量。那最终产量我在哪边可以消耗我的东西啊？好，这边应该还没有，对，这边应该还没有。好，然后这边还有永久改善。好，我们来看看这边哦，这样收成了，然后它会再重新再来一次，然后这个自己也会慢慢累积。你在一个就是放置类型的游戏，放置别的东西，这个太有才了吧？哇，太有才了。然后我们刚才那个没看完的，我看一下啊。这个也是装备之类的，然后可以在这边直接买。那这个呢？自动打土豆啊，这不是原本就自动打了吗？是的，你听到了，是自动打土豆，每15分钟自动触发打土豆。What？ 这个是马桶的，所以是。这个的意思吗？是自动打这个土豆，然后我已经在自动打土豆的游戏里面去买另外一个自动打土豆的土打土豆
我在讲什么？这种戏真的太有彩了，我的天啊，太有彩了。那然后这里来哦，还真的有造型啊。哦 ，OK， 我可以花 2.99。哇，我们前面说什么？不会很想帮秃头买个造型？没有，他做的还蛮好看的，其实。而且如果他真的你玩了一段好一段时间了，你一定会想说买个造型来看看，对不对？买个造型来看看，那不同的造型打起来会不一样。啊，我们的装备的部分，我来看一下我装备目前有什么了。哎呦，我有一个这个好像蛮强的，我把它装上去，我变成一个小棍子了。然后鞋子换上去 ，OK。手套呢？手套也比较好。哦，那然后这个我们把它回收掉，报废。哦。然后我这个要怎么解锁？对，有一个是锁着的，我要怎么把它解锁啊？还有一个应该有个解锁键，我可能要再研究一下。没关系，这你们知道再跟我讲要怎么把它给解锁掉好了。OK， 然后这样子每次会打到新东西，然后这个可格数可能就是你要想办法把它解锁出来的，应该是在这边可以或这边可以换到吧？对，这边可以换到的。超大额灵魂袋，哎、欸，一块钱等于2000灵魂，然后他刚才送了我们几百啊，500还700，对不对？每天应该没有错的话是每天的意思吧？就等于每天送你一美金30块，送你10块钱。如果你有需要买里面的东西的话，哎呦，这游戏真的是时光屋哎、欸。就精不精神，可能精神时光屋不能放在这个游戏的范畴里面，但时光屋，真时光屋是肯定的吧。然后这里还可以有一个可以点啊，我们有升级的，好，获得的土豆量变多。那我要怎么把它给要求相邻节点达到最高等级哦，这里要5等我才可以点它。OK。好，那我看场地有新的地方嘞，然后旧的场地还有不同的难度。他说到达167/100才会有更多讯息，所以我们先不要去新地点，我们先回来这个1-1，看看他有什么东西好了。对，把它打到100，看看会是如何。他现在多了一个提高战斗效率哦，然后我们现在可以点东西又好多了，一下子的时间而已。然后哎，装备好容易就满了，满了应该就不能拿新的了啊。回收，他这个报废不知道会不会给我们一点钱啊？那感觉我们可能需要花这个的去把我们的包包给。解锁职业经验吸血鬼包包，看一下，这样子我们有嘞，多一格，所以你可以用他送你的钱去把这个包包的位置解锁出来，然后你就会有比较多的位置可以放，然后一天回来看还会有新的，就不会一下就塞满了。 OK， 然后成就呢，他后面的成就应该会越来越难。对，应该使用攻击糖果，攻击糖果可能是我目前还没有的东西。对，然后我们刚才这个看到一半，这个包是什么？打赢土豆的点数增加2。OK， 啊，按到开始了，那我们再打一轮好了。这个还不错哎，叫你进来开一下，为了拿它那个攻击力增加。攻击增加你就比较不会死掉，就可以打得更多。然后我们顺道来看一下，我们就是刚刚看包区有没有到100了。嗯，如果区域到100的话，我在猜可能是会有新的难度敌人不同，会不会？有了，生命值增益，
看一下哦，一百了，已经到一百了。物品最高评分50，最大奖励加一。哦，所以它并不是到100之后会有新东西，对，而是我需要到达新的层数才可以有啦。那我们先去新地区好了 ，Go， 来，你就是换了一个环境去打土豆，对，换一个新环境去打 ，OK， 然后这边还没有新的东西，我现在多少级？我现在60多级了，哦，你就是每次进来你都可以有很多东西可以点的，像这个 ，OK， 一键购买至最大值。可以，这还蛮方便的，难怪我看评价压倒性好评有5000多折，我觉得他没有破万折，压倒性好评的唯一重点就是这角色真的不是很帅，他的造型敌人又是土豆，要不然各方面其实我觉得就一个放置型游戏来说，他还蛮人性化的操作，对不对？然后我好像要死了，对耶，新地点的敌人好凶哦。哦，所以我如果到新地点，我如果死得快，我就必须要一直人在旁边重点，要不然等他复活又十几秒时间，那敌人跑过来也要时间，一来一回，难怪他会有赛季啊！这不要看他是个放置类型游戏啊，我突然想到，你如果安排的妥当的话，还有运气啊，可能装备也有差，你如果安排妥当的话，其实你是可以跟那个其他同样玩着用这类型游戏的玩家。效率上会有很大的差别的，虽然说如果不去做比较，自己慢慢玩其实也是不错啦、哦、你看我现在我可能需要点一点加攻击，对不对？哦，需要再加一些了，要不然我被摸一摸又快死掉了。有个哦，来换了一个，好，回收掉，不知道之后会不会有什么套装效果之类的，或者是就是额外一些属性，感觉应该会有哦，嗯，应该会有。好，那我们就再放一段时间，看看等一下会有什么东西。我刚才去吃了一趟晚餐，今天晚餐是臭豆腐加豆腐加香菇加乌龙面，然后加洋葱，我也不知道这个叫什么东西，我也知道我们点数又多了很多啦，你看，哇，吃个饭回来又是满满的，哎，下面还有新东西啊。好，然后我们的装备，你看到多了一些东西了，装备换上去，然后哦，招式很强，球棒差不多，获得土豆会减少，哎，对，会减少，换一个帽子，哦，这个更好，好，鞋子也换一个，然后卖掉。然后我种田啊，种了几个之后发现他那边有那个次数，哎，种满10个包会有什么，然后我稍微种了一下这个萝卜，前面这个是土豆嘛，然后我还是不知道这个提升到底要怎么提升，哎，哇，他没有显示，然后只有左上角这个土豆在不断的累积，所以我有点搞不懂他可以拿来做什么，原本以为是要花土豆去升级了，因为这个地方内在提升其实也不知道要干嘛用。哎，我现在有第二个田嘞，对耶，默默多了一个了，然后我们等级也是又可以点，你每次回来玩都有东西，然后刚刚看到成就好像有，嗯，没有，可惜了，哎，我看到有跳成就出来啊，那这边是那个玩小游戏了。好，目前刚看了一趟回来，可能是因为我才吃了大概10几20分钟吧，所以其实没有到很久，但就是每次回来都还是有一些东西可以弄啦。哦，我个 Kaki 啊，复活，然后看看我们这边接下来可以点哦，获得增加获得的骷髅，我还是不知道骷髅怎么获得，哎，如果知道的观众再跟我们讲好了哦，再点一个。攻速更快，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个土豆升满了会怎样，变成一个一，嗯，那这土豆可以拿来干嘛，对不对？你如果知道这个土豆的钱可以拿来干嘛再跟我们说好了，它一定有它的用途才会有需要做啊。
对不对？要不然我们没有必要去弄这个。提供刚吃完饭，那喉咙会有点卡。提供力量的加成，目前可以看到现有的东西，然后可以额外多8%的土豆。哦，又有新的来，一直有装备可以弄，就这边有东西可以点，那边有东西可以点。我看一下我们的新地点区域，好，我不知道它的区域要啊，击败1450是指这里，我们要到50就可以有到下一个点，应该是这样，所以我们要到2850就可以回来打这个点啊。它的设计还蛮简单的，然后还有不同的世界。目前我们还在第一个死，哇哦，我还我已经够强了，过来又要被秒了，我的天，你看我的血量，就你这个地方感觉打差不多了，然后你到下个点之后，虽然说一样是土豆，还是满满的土豆，敌人没有换啦，我在想可能到后面的地方敌人才会稍微换一下，这是比较可惜的点，对不对？因为你若玩一些放置型游戏啊，那除了你角色可以不断变化之外，碰到敌人也是会不断的变化的。但是目前看起来，我们好像就是一直在杀土豆，这是目前玩下来，我觉得这游戏小小的缺点就是这一点。也不能说是小小的，因为就放置型的其实很看变化，就是你有在进展，但是你也需要一点变化。但我觉得在我们装备这部分倒是确实还不错啦，然后可以升级的东西很多，然后这里我的攻击其实可以加很多，哎，对不对？这里可以加到蛮多的，我都没有点它。来，我们再看一下，这样点起来之后，我们可不可以活久一点点？然后这个是土豆可以收成，对不对？对，这可以种新的。然后我们还有2、4、6、8、9，有九个东西还没有结束。有啦，伤害有高一点点，但是至少没有像刚才那样直接被秒掉了。对，还是有差的，这个攻击增加还是有点点的差别。然后这里再点一个生命回复 OK。 然后这个1625可能是要等我打到第六关他才会解锁这个吧，应该是这样。诶，这里有更多的来提升土豆升级，土豆升级不知道什么，然后一次产更多的土豆，骷髅。那我提升土豆升级到底要干嘛？对啊，这个感觉是一个很重要的设定耶，但是我们都没有效果。对啊，好啦，你们也知道87，有时候理解能力不够。好，那我们再等一下，我觉得我还没有吃完呢，就吃到一半，我看到东西我就来拍了，然后吃完，然后看个剧，晚一点再回来看看有什么新的变化好了。我发现一个很重要的重点呢，就是上面这个啊，一是我们现在所在世界嘛，第四个农场，然后这个十几是代表我打的进度，我还以为这东西会不断的累积上去，没有，我们需要在这条命把它打完，就是这条命打到哪里就是的目前所在进度。所以我们这个解锁啊，你看像这个是要到1450，就是我必须要活到50我才可以把它解锁。如果我在49的时候死掉了，它就会从那个从零开始重新这个地图重新再来一次，这是我刚刚没有发现的。然后你看我们目前的血慢慢的减少，对不对？然后等到死掉你就会看到这地方归零了，然后每杀十只它就会增加一点啊，所以就是这样子。我想说它是单纯只是一直挂着，所以意思是说你就算有累积些东西土豆这些，你如果一直死掉的话，这个进度推不下去，你也是没有办法到下一个地点的。 OK， 我先示范一次给大家看，你看我快死掉了，我现在到25了嘛，对不对？然后所以我们才需要用一些加成，有加成的话才可以帮我们就是到达下一个点数，至少要通过会解锁新的东西，新东西也会有一些加成。我在想来了，现在29嘛，对不对？然后等到死掉这边你看又从1开始了，所以这个是真的蛮重要的。然后我们就需要再玩一下这个了。我觉得玩这个小小的小游戏真的还不错，
就稍微放松一下。然后我们这边拿到的点数，我们也可以拿来做一点小小的升级。到时候我们靠着这个加成往前推进，解到新东西或是新的区域，我觉得是蛮重要的。嗯，我们以为它就只是单纯让你可以节省一点时间，或者是让你可以消磨一下，但代表你如果需要推进进度的话，这个东西就变蛮重要的了。哈，哦，还可以获得灵魂哦，不一定是加成，是可以获得灵魂。好，然后这边又有一点钱了，我不知道这个钱到底从哪边来的，是卖土豆卖来的吗 ？OK， 加减，哎呦，新的可以种的，而且这次种一次要五分钟了。对耶，可以越来越久。我觉得我们这边到50可能还有一点时间，所以我们现在就再放它一段时间吧。这次应该没有问题咯，我发现我们有时候这边都会忘记点，我把那个生命回复点一点之后，其实这一轮就稳了，稳得超快的。这边可以点一下，然后这边又多了一个，看一下哦，差一个任务，使用攻击糖果。他说到，哎，攻击糖果14/50啊，那不就我们刚好我们现有的这个吗？等一下，再一点点，有了，点击。当你在两波土豆之间休息时，你注意到旁边有一个小蠕虫。你仍然记不起自己的事情，但不知道为什么，你这是一个伟大的发现。蠕虫很特别，繁殖它们会给我们幼虫或是特殊属性的产茧，是吧？这是个真实的生活，而不是完美的幻想世界。所以你大部分繁殖中得到只是温暖的蠕虫便便啊。啊，可以让我们种出更好的作物。那作物到底，我觉得作物真的很重要，但是我不知道作物到底可以来干嘛。然后啊，这个什么意思？哦，攻击加成，蠕虫繁殖。哦，这个也是数值上面就是了。击败土豆可以找到蠕虫。哦，如果你杀死了一定数量的土豆而没有找到他们的话，土豆之神送一些给我们。点击这个是什么 ？OK， 加载制定一输入。那我打个5050万呢？你可以输入任何的数字，然后它会在分配时使用你当前便便的百分比。啊，就是我现在有多少，它就会帮我使用就是了。原来如此，那我 OK， 这个满的时候就会获得蠕虫便便，然后会有幼虫跟虫丝。你有很小的几率获得它，暂时没用，只能和你的朋友吹嘘而已。OK， 好，所以这个糖果看一下哦，他说我们要哦，这里又有新东西啊，这里啊可以买的蠕虫。好，使用攻击糖果，我使用了14啊，这个你看它也在慢慢的累积了，所以这个玩好。啊，我们我觉得我们这一集其实也快要结束，我快死了。哇，我还以为我们这一轮可以顺利到100的啊，75没有通过去。但是我们可不可以去新地点啦？可以，你不用全满，你也可以到新地点啊。全满不跑到森林来了，全满不知道会有什么东西。最大奖励，最高评分啊，就是我打完这边我评分变最高哦。我在这里被切菜切烂耶，对耶，到新地点又是不断的轮回死亡了。然后有一些新装备换上去，好，新武器换上去。 OK， 一直都有新东西可以玩。嘿，我又变回现在变光头了。好，那接下来就是等我们最后要结束前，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攻击糖果到100个过完每日任务会给我们什么东西，然后就做今天这集的结束吧。有了，这样也100了。哇，我们应该是这边到100之后，这一区好像它就不会再升怪了。你看哦，这边清完了，清完之后它就会重新开始，这样就算过关，我们可以到下一个区域去啦。然后我们的蠕虫也快要满了，就是使用这个攻击糖果，它这边可以慢慢的让它加快，这里可以点，然
然后它就慢慢的也会提升我们的能力。它其实也就是叠数值游戏啊，这种放置游戏的话，然后我这里已经默默的升了不少了，升级这里其实也蛮多的嘞，哇，增加找到炉闯的几率，这好像蛮重要的。而且这个天赋树，我们只玩了这样子而已，那下面还有一大堆啊。然后我看了评论啊，他说后面还有更多更多不同的东西可以玩。我们今天这集算是玩到最后是好像不到十分之一的内容，后面就是要花时间慢慢的浓出来。但是这个游戏浓的好处是你可以不用在旁边看着，你可以一天来看一下就好了啊。我要死掉了，对，一天看一下。有没有看到我们装备已经换了一轮了，之后每次就回来看一下，哎，有什么东西可以升升一下，然后有田可以种种一下，然后大概花个两三分钟这边小游戏玩一下，你就可以把游戏关掉，然后等到下午或是你想看它的时候再来看一下这游戏。很像我们以前玩那种网页游戏，可能有些观众没有经历过网页游戏的时代，就像是 OGame 啊之类的，它就会一直有东西给你，你好像每天回来就感觉到你因为像在种田，对，因为它在养什么东西，然后它会给你一点小小的回报，你会从中获得一些满足感，大概就是这游戏的调性了。然后我们这边达成，看一下哦，500哦，他会给这个啦，他会给灵魂商店里面用的这个费用，所以每日任务给的就是这个，然后过完会一次给500，就是像手游那样子的玩法。但这款游戏就是它完全免费，完全全免费啊，你就是每天上来看一下。其实它这个事件你应该放着不管它，都可以过得了关咯，顶多就是上来的时候，你看被土豆击倒十次，你可能需要上线的时候挑一个新地点，你打不赢的地点之类的，大概就是这样。好啦，我们今天这款游戏到这边啦。这款游戏有5000多则压倒性好评，其中 95% 都是好评哦，所以我觉得如果有兴趣的话你可以玩一下，里面还有蛮多我们是没玩到的内容，后面还有一大堆呢，所以我觉得这款还不错，你可以试试看。好，那之后如果有一些有趣的游戏，我们再找机会拍给大家看咯。那不管有什么意见啊，对我们频道啊，对影片啊，或者单纯想留言说我87的，都欢迎在下面留言哦。那我们就是下次再见啦，拜拜。